off-white hoe for my mask. I do this with got a fucking blunt. 山下的朋友你好吗？楼上的朋友你好吗？你买的 VIP 票吗？我的鞋变成这样了，还能看得出是什么鞋吗？我的鞋怎么会变成这样了？难道我是去耕地了吗？这上面全是泥，这还带有草呢。这回纽约的电子音乐节正好赶上了雨天，所以呢就变成了这个样子。现在我要想一下要怎么洗它。哎呦我去，这什么码的 M 的，我觉得那你为什么穿 M 这么，感觉这么小？小猫把这里面撅进去了。这件挺好看的。对呀，我就觉得这件好看，但是他们我今天刚拿到这件。这件很好，哪件？我买你也有？我有，看我有卖。嗯。不喜欢，我这张拼接的。我还买了这个工装的。哎，工装这件。工装的料。对，这工装的是这个。嗯。哎，网上的好像记得都没有吊牌的，好像。网上 Supreme 官网买的都没有吊牌，只有店里买有吊牌。对啊。区分嘛。这有点像以前那个校服。过来帮我洗一下鞋呗。我得先想办法把它上面的泥全部给洗掉。先大概的这样子洗一下，把它的泥去掉，然后呢，现在我再用那个清洁剂再洗它。现在再来正式的洗它。我现在准备了这个刷子，这个刷子是可以洗。就稍微硬一些，然后还有这个 Jason Mark 的清洁剂。好了，现在我先把水倒上，然后再来倒这个清洁剂，再来刷它。现在我的脑子有点乱，节奏变得有点短。还是我的脑袋变得有点乱，没有关系。下一个麦克风在哪？我不知道我现在我的手势对不对啊？其实我对洗鞋是没什么研究的，就呼通的乱洗。本来其实我想穿的 AJ11去的，但是我觉得有点太重了，跳不起来。AJ， 对 ，AJ 除了 AJ1，别的感觉都很重。我是想穿这种光滑面的去的，这样好洗。是不是很干净嘞？可是我的节奏还是的不等天，还是我的节奏变得有点短，还是我的脑袋变得有点乱。没有关系，没有关系，因为我现在要放穿着我的麦克风，下一个到底在哪？这怎么变色了？灭人家那个追，它有点像那个白化病一样那种。
白斑冰了。对了，是因为刚才我用水洗的原因吗？要是有朋友知道为什么这会变色的话，请在下方留言，给我提供一下建议。其实我发现我洗的还挺干净的。 和之前的相比，一点污垢也没有，感觉就像刚买回来一样。现在我特别的自信。好了，今天我这双脏鞋子就给大家洗到这里。如果你和我同样有这么脏的鞋子的话呢，不妨拿去洗一洗，让你的爱鞋洗澡。你知道这个中指猫吗？它在纽约开设2个月的期限店，不知道现在还开不开。它是在9月的时候就已经开设了，所以现在我不确定它还开不开。明天我想去纽约的 SOHO 看看。要是你和我一样喜欢街头潮流，记得关注订阅我的频道。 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我这有点洗上瘾了，要不我再洗我的另一双白色的。这双白色的椰子同样也是很脏，我买回来还没有洗过。你看上面这鞋头这都是脏的，白鞋都快要变成黑鞋了。但是呢，我不能用毛刷去刷，我得想一下要怎么洗。哎，对了。 洗衣机的高速运转之后，这鞋白了很多，是不是白了很多呢？就鞋头这个地方实在是太黑了，没有办法洗掉。它整体的话还是白了很多的。再来看左脚，是不是很白呢？白到都反光了。